访问中国大陆就是非常重要的工作，我不是评论者，也不是学者。做一个政治人物，就是要把诉求化为现实。既然我的主张跟路线已经在国民党内全面的认同跟支持，那我不去实践，我跑来选当主席干嘛呢？如果没有这一次的大陆行，不要说这个社会或者是绿营了，连蓝营内部都出现严重的信心危机。它不是对我没有信心，而是对两岸关系没有信心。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当初力排众议要访大陆这个事情，其实很多人讲得难听一点，觉得主席你也亚给啦，你何不留去酸掉啊？你是来乱呢？我是一个从政的人，所以说我是一个行动者，是一个实践者，并不是一个理论家，也并不是一个说空话的人。可能这些年大家除了看到我做政治人物的身份之外，另外一个身份是名嘴，经常在电视上长期的做很多的评论。但事实上我真正的角色还是一个政治人物，我从来不觉得我自己是媒体人啊。那么身为一个政治人物，是一个行动者，是一个实践者，因此我在选党主席还有当选党主席之后所说的话，就是要我做的事，不然的话不就是变成空谈了吗？那既然我的主张跟路线已经是在国民党内压倒性的全面的认同跟支持，那我不去实践，我跑来选当主席干嘛呢？所以对我来讲，访问中国大陆这应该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因为如果没有这一次的大陆行，我们反过来看，就如同历史跟你说的，不要说这个社会或者是绿营了，连蓝营内部都出现严重的信心危机。是，它不是对我没有信心，而是对两岸关系已经陷入一个严重的信心危机，所以才会觉得此行风险很大，甚至于认为我根本去不成。那如果今天国民党的人都是这样的失败主义，如果你认为连国民党主张9·2共识跟反对都无法缓和两岸关系，都无法取得对岸的善意，那意思就是两岸没救了。因此这个逻辑，这个路是不通的，是不符合我们对台湾的责任感，或者是我们希望每一个人都讲台湾不可以成为下一个乌克兰，用讲的就不会变下一个乌克兰吗？我不是学者，我也不是一个评论者，我是一个行动者，这是一个政党要负的责任。我们是中国国民党，我们不是历史哥啊。历史哥的责任跟角色就是坐在这里评论讲话，对不对？我们是一个党那这个党要怎么样把台湾人超过60%不想打仗，不希望成为下一个乌克兰，你要化为现实啊！如果你不化为现实，那国民党也不过只是利用人民对战争的恐惧骗选票而已嘛。所以身为一个负责任的政党，当然要证明给台湾人民看，和平是有可能的，我们是有选择空间的，我们是有话语权跟主导权的。否则如果你不相信这个，而你认为台湾只能是沦为刀下祖上的鱼肉，那就表示说，如果你也觉得台湾没有主导权，台湾没有话语权，台湾只不过是大国博弈下的筹码跟棋子，那跟民进党有什么不一样呢？民进党就是不相信台湾嘛，讲穿了不是这样嘛？因为你不相信台湾，所以你才会觉得你要委屈能够求全吗？你只单压一边，你就真的能够抗中才能保台吗？如果抗中不但不能保台，还会害台，甚至于你还卖台，那么国民党就必须证明给大家看。另外有一条可行的路是什么路？是和平的道路。所以这不就是国民党应该扮演的角色呢？那么今天我是自信满满啊，因为这是对的事情，是，这不是我一厢情愿的事情，这是台湾
最好的选择，正确的选择。既然是这样，还有什么好犹豫的呢？我们是温水煮青蛙，所以我们觉得年底还有选举，不要去碰两岸，等我们选举选完了再说。这不是一个温水煮青蛙、逃避现实、逃避责任的失败主义吗？很多人会很害怕，因为不知道往这条路走对自己的政治生命会有什么样的影响。我想这可能是唯一的差别吧，因为我从来没有计较过我个人的利弊得失，或者是我未来的政治生涯。如果你心里面很清楚，如果你相信自己所说的话，那我看不出来有任何犹豫不前的理由。我有说过，怕就不要出来混，本来就是这样子啊。要做可做好。你不能够只想着保护自己，只想着不要受伤，又想要有荣华富贵，又想要有政治的位置。台湾不缺这种人呐。所以如果大家觉得做这件事情的风险太高，那就让我来做吧，我证明给大家看。历史就是这样，胜者为王，败者为寇。最怕什么？最怕是憋屈而死，就是你连拼都不愿拼，你拼了，你赢了，输了，这是很简单一个事情嘛。就像项羽拼了啊，就输了嘛，输了乌江自刎，大不了一死了结。这社会现代社会又不用你要自刎，你大不了就是失智赋闲在家也不咋地啊。为什么大家对过去国民党对两岸没信心？我觉得最大的原因就是领导风格让大家觉得说，你还没开始就先输，你还没开始就先未战先怯。谋定而后动。事实上，从我在大学的时候就一头栽进去学生运动开始，就非常关心政治，投身政治，并且都在思考台湾的前途。所以我过去曾经在大学的时候是台独基本教义派，也主张台湾独立。但是慢慢的长大了，慢慢认识到民进党，慢慢了解政治的真相之后，发现原来台独是一个走不通的死胡同。所以我到英国剑桥大学去念书，我没有继续念我的专业法律，我选择了国际关系，因为我希望能够有一个更深更广的视野来看台湾的未来。我对自己有信心，我可以担得起主席的重担，否则的话我不会不负责任的一时冲动才来选党主席。对于在这个时刻担任国民党党主席的角色是非常的艰难，国民党的状况非常的不好，民进党比任何时期都更要凶狠，所以我当然是想清楚了，担得起担不起，愿不愿意，有没有这个决心，有没有这个信心走到底。而且不只是国内的局势而已，还包括国际局势的困难。我在选党主席的时候，台湾已经在进行关税谈判了，不是吗？是。所以这些我都想过的。还有当时也讲了，台湾不可以成为下一个乌克兰，接下来的2-3年，我讲过太多次了，不是吗？对台湾太关键了，我们必须要2028政党轮替，前提是2028能够和平的有大选转移政权。这些不是嘴巴讲讲的，我不是一个只动嘴的人。对。所以要接这个党主席，我既然告诉大家我对局势的分析是如此，我既然告诉大家我对党主席角色的定义是如此，我多次讲完之后，我获得了压倒性的支持，那不就是我当选的时候就要做啊？不然讲完了以后不做，我就是骗票啊！我骗一个选票来当党主席要干嘛？党主席又没有薪水，我编了这么多美丽的谎言，然后呢来当党主席，想要当一个闲人吗？所以我费了这么大的功夫当选了党主席，就是要把我跟大家讲的话通通兑现。因此我当了党主席之后，国共一定要恢复交流跟对话，这不是天经地义吗？为什么会有人觉得很奇怪呢？这些以为自己很了解对岸跟北京的朋友们，不好意思，你们可能脱节了，因为这个世界的变化太快了。我说过很多次，现在的北京，中共啦中共中央或者是大陆，不是5年前，更不是15年前，也不是30年前。但我们很多人对对岸的理解
还停留在过去，包括国际社会。没错。所以误判的是那些不看好我的大陆型的人，其实是因为各位尊敬的朋友们、前辈们、大师们，你们有没有想过，你们为什么会误判形势？而在这么复杂的局势里头，台湾是不可以误判局势的。如何精准的看清楚局势，认识自己，你才有办法出手。我讲过很多次，我很遗憾，在台湾的精英，不管是政治学者或者是政治人物，你们真的知道台湾的战略价值是什么？如果你们真的知道台湾的战略价值，你们为什么对台湾这么没有信心呢？他们不是只有对我没信心而已啦，而是暴露出了对台湾没有信心。所以我一而再再而三的讲，我们不是被动的任人宰割的。今天我当国民党党主席，我从选主席开始一直到今天，我都跟各位说，台湾有很高的战略价值，而中国国民党就是要带着台湾的战略价值证明给大家看，我们对台湾的命运、两岸的前途是有话语权的，是有主导权的。如果各位因为害怕而没有看到台湾的战略价值，因为你没有自信，而你看不见台湾的战略价值，那么你就辜负了台湾。台湾在战后一穷二白，走到今天，如果大家不认识台湾的战略价值，不管你今天是亲中还是反中，都凸显出在你们心中台湾的渺小。这次很特别，对，两边全部都是年轻男生，是他们叫见证的，对，就他们很爱聊政治，他们超爱聊政治，全部都是这一型，当然也有别的啦，但是那个比例高到一个，就是全部通通拿着手机在那边。而且因为你是女生，他们对于说，因为大陆的政治人物的场上女生比较少。但台湾女生很多，因为我们有女性保障名额啊，各种，所以他们就更有兴趣。因为在华人圈里面，女性政治人物本来就比较喜欢。那天我还蛮惊讶的，因为我第一次跟连战去的时候，也很多人，但是就是男女老少都有。所以我觉得主席这次做的很有意义，是他不是只是穿透台湾社会，而是穿透两岸。主席你自己看，就是说，如果有一个历史意义，你自己怎么看？你希望他会接下来他的影响会到哪一个程度？我觉得我是因为这几年看到大陆在国际的各种场合，在各种外交的场域上面，实际的做法，还有公开的发言，包括像王毅啊，他们很多的外交官，在很多的公开的国际性的场合里头，对于大家的质疑也好，或者是对于当下的局势也好，对于国际的游戏规则也好，过去这几年的发言，我长期观察的结果，中国作为一个大国崛起，这是我剑桥的指导教授他写的书里面问的话。自从国父革命成功之后，中国摆脱了满清末年的腐败专制，成为亚洲第一个革命成功的地方，有了现代的民主国家。但当时的中国非常的积弱，所以你中国人必须思考，不同于过去帝国时期，不同于过去1000年历史里头，中国的形象跟角色，在现代化的这个时代，在中国革命成功之后，世界要怎么看中国？中国人又怎么看自己的中国呢？所以孙中山先生才会在大英博物馆埋头苦读。所以孙中山先生在革命成功之后，他并没有把所有的精力放在夺权，他甚至于还被边缘化过，他甚至于是花心思赶快在那样的一个时代去写建国大纲、建国方略。为什么他要写建国大纲、建国方略？他在思考的是中国要怎么样成为一个现代化的国家。那么这个现代化的国家，它所呈现的风貌是什么？它跟国际其他的国家的关系是什么？它的制度是一个什么样的制度？在那个年代，因此今天大陆在改革开放40年之后，成为世界第一大经济体。这个时刻他更要问了，在世界眼中的中国是什么？在中国人眼中的中国又是什么呢？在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他们反复的说
不会复制西方帝国主义霸权的道路，因为中国曾经深受其苦，己所不欲，勿施于人。对，那是什么呢？是一个在乎环保生态，是一个在乎节能减碳、气候变迁的议题，在科技上面希望能够造福人类的，同时能够让中国强大不被欺负的。王毅最近不是还讲吗？中国强大了以后，永不称霸，永不扩张。那他们心目中的角色是什么？如果今天北京心目中的中国是一个繁荣的、富庶的、平等的，而且是一个平等对待世界各国，强调市场自由开放的，强调和平的，就是我讲的，强调用和平的方法解决国际争端。这几年不都是如此？是的，是的，当然不会因为他讲一次大家就相信了，要一直做。那这是需要检验的，这是需要听其言观其行的，而这中间最核心的就是台湾。因为如果如北京所说的台湾是核心中的核心价值，那么你在处理你最在乎的事情的时候，你用的方法是什么？别人家的事情讲的是很轻松啊，对不对？和平啦，不要打仗啊。轮到是你的时候呢，轮到是你心头肉，你会怎么处理呢？所以这个时刻，我认为北京当然希望透过和平的方式处理两岸的问题，透过民族的感情拉近两岸的距离，因为只要动手就陷入了西方所挖的坑啊，不是吗？大陆绝对要付出非常非常大的代价，更不要讲台湾面临的是毁灭的厄运。那就是我说的，这叫做自相残杀嘛。因此如果大家都有这样的想法，只要不搞台独，不搞分裂，不受外人外力的操弄，只是想要破坏中华民族的崛起，排除这个原因，就不但不愿意不希望动武，而且希望是一个和平稳定的，像我说的我的诉求。那如果这也是大陆的心意，这也是北京的思维，那太好了。两岸的事情如果可以透过这样的方法证明给大家看，即便两岸的悬殊这么大，我说大小啊，即便两岸分治分离，因为历史的原因，是的，已经有超过1世纪之久，但是我们还是可以双向奔赴，透过和平来化解，而且两岸强强联手，还可以造福全世界。今天日本人是不是还要再继续的回避过去的历史？我相信亚洲的各个国家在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曾经历经了非常悲惨的那么一段，但是不是说现在要去追讨日本人的赔偿，而是你总是要诚实的面对历史嘛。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态度的问题啦。我也希望2次世界大战的战争的罪行给人类是警惕，不再重蹈覆辙，不再犯同样的错误，不再发生类似的悲剧，然后虚心的检讨。我觉得大家都看清了历史之后，都有共同的愿望，不管当时在2次世界大战是被侵略的人还是侵略的人，如果都能够去反省这段历史，诚恳的应该都知道不要再犯同样的错误，就不会有今天到今天还有所谓对日本的很多很多的情绪。你一旦诚实的面对了，人才能够平静下来，情绪才能够获得沉淀。我们应该要对和解交流有信心，我们应该要对不同的文明可以尊重，可以彼此欣赏，可以彼此包容，共同的存在这个地球上，而不是非要谁消灭谁，谁赢过谁的零和游戏。台湾也有很多聪明的人，大陆也有很多聪明的人，美国也有很多聪明厉害的人。不要把聪明智慧浪费在战争上面。那么对于美国的朋友来讲，我也曾经参加过民进党，我也曾经主张过台独，我曾经留学美国，我也曾经留学英国，所以我也从来不讳言。这样子的一个人，我不会不理解美国的重要性，我也不会不看重美国的影响力，
我也衷心的希望美国好，我也衷心的希望每个国家都好，我也衷心的相信自己好，不需要靠伤害别人、贬低别人、打击别人才能够成就我的好。我也很希望能够把我的想法，还有此趟到北京去见到习近平总书记的很多的感受跟想法，能够带到美国，让国际社会能够更深一层的去看待此行带给大家的激荡。或许美国会想出更厉害的方法，也不一定啊。因为终于出现一个新的选项嘛。我觉得因为美国人真的是不懂中国人，完全真的不了解。而过去充当这个对抗之下最棒桥梁的台湾，现在在主席做这个事之前，已经有很长一段时间，在国民党内进来亲美跟亲中是对抗路线，这是个笑话。因为我觉得大家太缺乏想象力跟创造力了。我经常拿欧盟的例子，以前也是修台啊，杀得不可开交啊， 30年战争，尤其是法德之间，对吧？但是在2次世界大战之后，他们慢慢的，也是颠颠簸簸的，也是时好时坏的，走出了这一条欧盟的路。那欧盟问题多不多？多的咯，那不然英国也不会参加又退出嘛。是，但是一条欧洲整合的路，和平的路，透过和平的方式化解争端，整合欧洲的路，基本上就是我刚说的，还是继续的往前走。它也是一个非常有创意的想法，但是你又必须要很务实的，所以接地气的，你才能够走下去。那两岸同样的，既需要务实，也需要创意，所以我才讲，当我们在看到台湾的时候，你不要就是第一个时间想到的就是第一岛链，东西双方对峙的最前线。是的，你想到的是冲突，想到的是对立，想到的是战争。但是这第一岛链难道不能够化成是一个和平的，是一个繁荣的这样的一个区吗？可以叫岛湖啊，我们就不能够运用我们不一样的想象力跟创造力 create 一个和平的区域？还有就是说，你要怎么样能够缓和全球的军备竞赛恶化的这件事情？那不要再把我们大把的银子丢到开发跟买武器跟造武器上面啊，那这个是全世界必须要共同努力的。所以我觉得到美国我会好好的做准备，应该是还是6月最有可能了。不然我觉得吧，就是说，当然这个世界还是存在非常非常多的问题，很多历史的纠结、恩怨情仇，不是1天2天这个世界就可以和平的。但是这么多年前，大概还记得 Michael Jackson 带着大家唱 We Are the World 嘛？对不对？对。那对我们来讲，还是要努力的往这个方向去实现啊，对啊。